人畜无害，不过他的一等对线基本上是我自己觉得不错。我有直接在对方的一草，直接把对面给融奥瑞空过来，想直接抬点人套上去交闪，但是抓卷伤也被套了点燃，闪现过来直接一个 Q 技能手杀给到远大应的下路。这边我可以回到刚刚的话题，但反而下路的位置直接被抓到交闪，但是怪叔叔还是成功拿到这个人头。反而李星只刷了一个半区之后，看起来对位上面又有点小劣势，而且刚刚他又选择往上去抓，这边浪费很多时间之外摸眼下去再交闪现，但是这边有两个人在追他。再配上杰西是三个人，鼠鼠再拿到一个人头，中路位置雷子想支援过来也要喷闪，加入 W 电磁炮直接电到两个人啊！兵线看起来是应该我想把线给挤进去，但是差了一点点，反而 Roger 主动抬过来，看起来想直接把自己给卖了，但是被控制一下就死了。鼠女等待自己的下一个 Q 技能，反而 W 第二段直接拿到人头，中路位置也打出单杀。对，即便在刚刚那么好的情况下，伤害还是过分了吧，老哥。冰河龙狼直接打到雷兹，没有打到，没有闪的、哦，但是技能锤伤害直接爆炸，逼问中路再拿一个人头，下路劣势就会更大了。甚至遭到李星哦，甚至被这个线影给看到，李星想过来了，闪现摸眼直接把杰利给踢回来，终于成功拿到一个消荡回来。朱女大学是快要好的哦，李星就在后面，选择直接先魅惑抬到后排两个人，但是被变成小动物了。Roger 开了一个惊人在后面，李星这边摸眼过来，但是伤害不够。雷兹是直接选择踢下来的哦，这边想赢直接开车过来，瞄准的是大根，爆不倒了，又抓到一波机会。哦，那这边事情不错，就是他们有知道说对面怎么硬要，但摸眼过来再踢，选择抬，但是没有及时 CC 抬到，反而是鼠鼠打到 Roger 人头，侧边的位置李星也被逼问给收下，摸眼踢回来那瞬间，没有人跟得上伤害，想抬配上一个 Q 技能，但用探索者没到。凯撒杀手本能还是过来，但变将最后一下 A 直接 A 出来，再拿到一个700块的赏金，给答应再给到一波机会，但 Roger 这时候倒了，李星连到，但是布许已经赶过来了。戴燕这边过来，李星有点被拉扯住了，选择移到队友身边。这里蛮好奇是重击再缓速，杰利一技能过来摸眼再走，但是 W 第二段，但像你提到是四星慢慢有点想多了，想拿到更多了。看到中路永创直接定两个。TP 也直接绕后 ，TP 在对面的鱼肉是卡上帝哦 ，TP 在线上，卡上帝直接踢这边瑞空 Roger 已经残血，直接被杰西给收掉，兵们再拿一个人头，直接走到对面家里，卡上帝救急电话直接被套，再顶到两个人，这波直接塔杀杰利拿到两个人头，双杀冰河龙再给到，终也走不掉，御使者撞了一座，主要到第二局了，永双也定 Q 技能再顶，瑞空开大，这时候直接被对面给劝退了，爸爸已经杀疯了，远大英。李星 Q 技能再过来，但卡桑蒂开了一个拼死一搏，瞄准这边的凯撒，直接把对面两个人给打到温泉里了。雷斯这时候才开启自己的输出模式，但是这边凯撒想瞄准杰利 Q 技能没中，最后一下普攻终于收向 Bob 的 shutdown， 但是主堡双塔已经要倒了，双 C 还有30秒的复活时间，戴恩还在上路哦，那应该是回不来了。主堡已经裸露出来了，四星喵喵挡不住远大英的猎爪，这把话，上路还被打出一个单杀。上路也倒，鼠堡也裸露，远大英的全面胜利，
珠宝也准备要爆掉，我们要恭喜远大赢2-0，拿下今天的 BO3 胜利。